现在让我为你介绍简单无需工具的下肢小腿肌、脚踝、脚腿跟腱的伸展训练方法。好，双脚张开，与肩同宽，脚尖朝前，收紧腹部，背部挺直，在原地踮脚尖，脚尖尽量提高，然后脚跟放下，脚跟提高，脚跟放下，脚跟提高，脚跟放下，反复约做20次。做完了后，别忘了做缓和伸展小腿肌的动作。好，双手推墙，前弓后箭步，脚趾跟脚跟成一直线，脚跟不离开地板，伸展小腿肌，停留约10到20秒，左右脚跟交换做1次，这样可以防止抽筋，避免脚踝受伤，使肌肉线条勻称修长。做完之后，如果还有精力，不妨重复再做1次。